竖钩跟这个右斜钩。直钩跟右斜钩。好，直钩就是各位看到的这个钩法。之前老师有讲一个所谓的横折钩，有没有？横折钩。那当时已经提到了踢足球的概念啊，现在同学应该有印象。那踢足球的概念主要是一定要踢那个足球的核心，它呢才能够使那个球的这个算是远度哦，能够达到最佳的一个效果。如果你只能削到边，就是锐角的时候，那也许只削到那个球会旋转，不会踢得很远。哎，好像没有关掉哈。按2次，要按2次，按2次。拔掉，可以恭维啊。那总之呢，直钩对我们来讲，之前因为有横折钩的概念，所以应该有点印象。老师当时就已经统合了3大要素啊，就是跟赵孟頫学习的整个概念是有关系的。第一个是比较常用的啊，就是所谓的因为他35岁以前都是写颜真卿的嘛，啊，各位有点印象吧？啊，就是他们当时元代啊。南宋末年到元代初期，都是写颜真卿的。那整个天下人都写颜真卿。颜真卿到底什么样子呢？就是我们说的圆转，所以这个钩有一种圆转的意思，看到了吗？圆转。那另外呢，他也受到了，因为35岁以后，他被这个元世祖忽必烈啊，当做南方的遗臣，就重要的一些优秀的人才给选用了，然后还到北京去觐见了忽必烈。忽必烈很重用他，他当时觉得自己身负重任，对整个华人呢，汉人应该有很大的一些责任感，所以他决定要把很羸弱的元代书法提升到魏晋的高度，有没有？老师有讲过这个观念吧？所以对于魏晋的概念呢，他们也非常的算是赵孟頫算是非常的看重。那魏晋到底是什么样的概念呢？老师曾经讲过一个重要的概念，就是断笔再接。断笔再接，什么叫断笔再接啊？就是我某一些这个横折数或某一些转折，包括这个转折，我为了使它不要太顺，我有时候可以在这个折得很快当中突然停顿一下，另外再接一笔再接，使它的节奏感产生这个跟这个会有点不同，这叫断笔再接。尤其是勾的地方，我也许在这个地方呢就达到一个侧切，然后把笔离开，再第2次再接一笔，把这个勾呢另外重新勾过，而不是带笔所以断笔再接就可以使那个线条呢，我这里写直勾呢非带笔，就它不是只是把笔带上去而已。带笔的话，线条是非常弱的，我要让每根线条都很有力量，这是我们对直钩的看法。再来呢，另外一个就是算是比较特殊的吧，就是说他对行书侧笔的时候的一个理解。王羲之行书的一些理解，来自于行书，什么理解呢？就是我们所说的一种移形换位。移形换位，比方说像这样，这有点小缺口，有没有？移形换位。那我们会把这3者在直钩上的表现呢，做一些顺势写给你们看其中第一个圆转大概是如此，拉过来，杀下来的时候呢，再慢慢的折转当中选择比较顺的折过来的方式来写这个写法，这种叫做属于圆转。断笔再接的话呢，就是属于这种，比方说拉下来的时候呢，它就侧切了，然后我的毛笔要离开之后呢，再逆一笔进去，重新的再接一次，这时候所接出来的线条呢，还是有力量感，我们这称为断笔再接，看得到然后第3笔是所谓的移形换位，逆笔之后出到细，
这时候速度从快到慢。我说过，慢工出细活，所以最细的时候速度是最慢的。那再从细到粗，很明显吧？细到粗，侧刹下来，那是从慢到快。这时候呢，移形换位一点点，往右下角，再把它勾起来。所以这根线呢，就不是带笔，而是另外的起一条线。那这个力量感就不会太差。它是周孟俯在写这么多比较属于锐角的这个钩的时候，还能够有力量的一个根本的原因，就是一个它用圆转，一个用断笔再接，一个用移形换位，来使每个钩呢都不是带笔的感觉。什么叫带笔？你们懂吗？这叫带笔。这叫带笔，就是这个数变得很重要，可是你不知道这个钩也很重要啊，青菜给它 hold 着呢，这个叫带笔，这个就没有力量啊，所以我们不要是带笔啊，不要带笔，带笔是不好的啊。然后呢，刚刚的这个3个笔画我们等一下会写成字，右斜钩老师再往后讲啊，右斜钩，右斜钩主要就是我们看得到的这个叫做割钩了啊，割钩比较常见到的割钩有3种。它的粗细，那老师当然写法先讲啊，大概会当做是一个从逆时针的从右边到左边啊所外拓的一个钩法，所以这个是逆时针，然后外拓，写这个钩，这个基本的感觉，所以逆时针外拓。然后它这个弧线呢，用整个手臂的力量去拉。如果你不会用手臂的力量拉，你只是手探在这里，这个钩一定会歪七扭八，一定要整个手臂啊，这个是一个大关键。然后老师给各位看到的是，刚好他也编辑的不错，他编辑了一个粗到细，一个细到粗，产生这2个很强烈的这个算是粗细的大变化啊。只有中间这个比较没有感觉，老师认为应该是粗细粗了。粗到细，细到粗，粗细粗，但是这个中间是非常不清楚的等宽度的啊，所以我会把它改革为粗细粗，只有这个不同，所以我们运用这个跟这个，另外中间我们自己改革啊，老师就写给你们看，一个粗到细，记得逆时针外拓，粗到细，这时候呢往下压，再勾起来，勾起来的时候有点绞笔，你要绞上去。走上去，这个钩的尖呢才会非常挺拔，之前有讲过啊。第二个，是属于细到粗，细到粗，我想写在这里吧，细到粗。然后一样末端要刺着尖尖的，像这个有点略尖，啊，一样再绞笔，顺时针绞笔勾起来，啊，这个。另外就是粗细粗咯，粗细粗各位也能够。在我们写字的其他，包括直线、横线都看得到啊。粗细粗，粗到细就是慢到快，啊，快到慢。现在再从快到慢，慢到快，一直说错啊，然后再勾起来。这个它就会分成我们所知道的3种基本的格局：细到粗、粗到细、粗细粗3种格局。我把它写在这个旁边。粗到细，这个呢看不出来啊，没有位置写细到粗，这样这3个是我们在写右斜钩的3个重要的这个形状。当然在里面呢，它很多分配再进去的时候，不是很明显，有些还蛮明显，像敏应该是细到粗，碎也是细到粗，是的话看起来能够粗到细。啊，那各位在写的时候就可以慢慢的去把它应用进去，把它加起来。好，那目前我们有9格，老师就把这些大感觉写一下。第一个先写所谓的圆转，就可不可以的可这个写法。它开头的横画用了一点王羲之的侧笔法，就圆转的，再侧推一点点圆转的行书的侧笔法，圆转。细到粗，慢慢做了一个圆转如意的钩，这样啊，应该是
有一些味道的。接着我们写，断笔再接，对吧？断笔再接，写呼。撑住，另外起笔，一笔，断笔再接 ，OK 吧？这不难。另外呢，就是移形换位写木头的木，粗到细，细到粗，然后再移转一下它的位置，侧杀下来，让右下角有点空位，然后再冲到左上方，再写撇。再写那个捺，这样就是移形换位。这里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缺口，不要怕，这是很不错的感觉。所以可以看到，我们把这3个勾呢，都分析出它应该具备的一些技巧，断笔再接，圆转，还有移形换位，我们都可以在旁边把它注明。这个是比较圆转的。这个是断笔再接的，这是唐代很固定的技巧并不是偶尔的，是非常多的。这个在书法的论坛很多人都在讨论，那这个是移形换位，所以老师看出来的。OK 这3个，那我们可以再举一个例子，因为这里还有，你们想写民还是氏？姓氏的氏，可以选一个。当然想写岁也可以了。我来找一个，就你吧，你想选哪一个？这3厘，我得算几厘？姓氏的氏，姓氏的氏是赵孟頫的一个算是弱点，因为他在写这个氏的时候，其实出了一个大毛病，因为他想要写从魏晋所借鉴的。左边看到右边的这种透视感，但是又受到魏碑的影响。魏碑是从右下角看到左上角，它2个透视呢抵触之后产生一个纠结。这个姓氏的氏，它是一个方框嘛。那如果我们按照左边往上的话，它左上角应该比较多笔画包在一起，右上角要空。可是它现在把它笔画整个拉到右上角非常满，满了之后呢，变成一个方形。还要再补个点，比这个勾还要再出去，就形成了一个把整个空间都塞满了，这样不好。老师在这个字上要求呢，给自己一个进行改革，就是把这个氏，当然笔画之间会分开，就是不要那么右上角。然后呢，在整个笔画上呢，就稍微横向的笔画就稍微短一点点，右下角可以再圆一点、长一点。这时候这个补点才有意义，也就是说，它的右上角这边还是留有大空白，不是像它这样已经把它包出去了，已经到这边来了，这样颇难看的这是老师对这个字的理解。好，再者是剩下4个我们就先写3个这个粗到细，细到粗，粗细粗，然后再最后一个还有2个，我们再来看。好，首先是写成功的成。那个勾要不一样这个笔画到这边来，粗到细，撑出去尖尖的，一点点的顺时针把它绞笔，使这个笔尖度能够达到很有力的感觉，侧点点出去。接着呢，再来写焉哉乎也的哉焉哉乎也的哉。横画侧推，上去，拉下来，很斜的横画，再侧推，再刮下来。这里老师用到断笔再接细到粗，冲到最右下角来，撑住，顺时针，再把它勾起来，然后再写这个点，这样这个点呢就会产生在右上角会留下一些空白。好，接着是粗细粗，我们写或者的或。
差点要打点，粗细粗，然后细到粗，然后拉出又出去多一点点，形成一个尖度，再写撇，再写点，这是或者的或，所以老师有加强粗细粗，一样在旁边注明粗到细，细到粗。一个是粗细粗，中间略细一点，然后一个是粗的，这样子，这3者我们就可以当做基本型。然后另外还有2个，我们可以再选，包括竖钩、割钩，这个几个字，我们竖钩好像缺了哈，竖钩我们可以再选一个球字，球字可以吧？球字，再一个什么牙字，一个球一个牙，竖钩缺了。球这个字很瘦的，球很瘦，我很喜欢这个字。当然我记得我们还曾经写过一个球字是比较行草书，有印象吗？安呢？有无？这嘛是其中的一个哈，所以干脆我们就用2个球字来做这个2个字的大变化啊。而且它看起来不知道怎么写，很多同学来问我，老师这个字怎么写？有没有？有印象吧？所以我们就针对这个竖钩还有右斜钩，给入门的同学做了这一张老师的示范啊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再。